喜马拉雅山遇暴风雪8死1失踪，韩国无氧登珠穆朗玛峰第一人金长浩罹难。神秘的地球CN 报道，一队韩国登山队伍驻扎于喜马拉雅山脉古尔加山峰 Mount 近日疑似遇到暴风雪袭击。尼泊尔官方表示，救援直升机从空中确认了8具遗体存在，而剩下1人目前下落不明。据英国广播公司报道，登山队伍是由5名韩国人及4名尼泊尔导游组成，其中包括知名登山家金长浩 Kim Chan Ho， 目前已确认在此次意外中丧命。尼泊尔官方发言人则表示，救援队目前正步行前往现场，直升机虽曾到达过营地上空，但因情况恶劣无法降落，而营地附近可见被吹断的树干、四散的帐篷及遗体。专家推测，登山队伍是碰上暴风雪遇难。古尔加山峰海拔7193公尺，而营地位于约3500公尺处，离最近的村庄需要至少1天路程。金长浩是无氧攀登世界纪录保持人，曾在2013年无氧完登珠穆朗玛峰，拥有最短时间登上全球最高14座8000公尺高峰的纪录。神秘的地球 CN 报道，据中新社加德马都赤月13日电张成义，尼泊尔警方13日表示，尼泊尔中西部葛加山 Mount 大本营当地时间12日晚遭遇暴风雪，5名韩国人、4名尼泊尔人遇难。根据登山向导夏尔巴证实，5名韩国登山者在事故中遇难。按照原计划，他们于10月7日出发，计划攀登葛加山。遇难者中有一位名叫 Kim Chan Ho 的登山者，是第一个无氧登顶14座海拔8000米及以上山峰的韩国登山家，且耗时很短，打破了当时由一位波兰登山者保持的好事纪录。葛加山大本营海拔3500米左右，据目击者称，暴风雪以及随即发生的山体滑坡将大本营埋没。当时登山者们来到大本营，因为他们正在等待天气好转，以便向更高处行进。当地警官巴哈杜尔表示，13日早晨，一救援直升机已经前往事发地，但由于天气不好，难以着陆。据估计，事发的周围的天气在13日也难有好转。距离葛加山大本营最近的村庄也需1天的步行时间。警方已派出1支警队步行前往该大本营，预计在14日可抵达。尼泊尔境内高山众多，风景壮丽，每年吸引大批登山者及户外运动爱好者到尼登山、徒步，这些活动具有一定风险性。尼泊尔当局提醒，应时刻防范风险。科普100%助力科普中国，让科学知识在网上和生活中流行起来。温馨提示：以上为科普100%网上阅读所浏览内容，分享只为知识传播和学习宣传。本文内容仅代表原作者观点，如有意见建议，请私信留言，我们会及时处理。谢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